这把滑板鞋上单，俺们点个啥呢？俺们组个什么呢？我这是不得玩 AP 的了呀？我主 Q 吧。现在咋那么多滑板鞋上单了呢？开始了呀，这是。我真的得玩 AP 的，我跟他玩右的没用，我根本打的不掉血。沉默一声。起立，刺刺刺，沉默，致命点烟。完了，我操，好痛啊，好疼啊，真的好疼，我真的得那什么了，我真的得玩 AP 的，我不能玩那右的，我玩右的我根本打不过他。怎么主 Q 玩 AP 的？螳螂不是想 K 啊，他是想等滑板鞋闪现用了，他才用 E 的，他是想。万一滑板鞋闪现了，他还可以那什么？啊、哦！哎呦我去！好难搞，好恶心，好难受啊！哇，好恶心！我们太笨了。操了！等我溜的啊，等我溜起，我们现在实在是不太行。摸奖吧，慢慢跟他摸，什么时候能摸着他，看他滑的那一瞬间，我们给他 Q 起来。
怎么卡了呢？Help me！ 哎，耗点盐。你们说我是应该出 AP 的还是出肉的呀？打不动的。不吃了，把它抱出来。出肉他也打得动，不行。你是想做一个英雄，还是想做一个懦夫？啊？哪怕只有一瞬间，你出肉的只能永远挨揍，你只能当靶子，被寒冰跟滑板鞋羞辱；而你出 AP 的，你可以一个扣扣的半板鞋。出 AP 的，就是世界的祸害。慢慢的 ，Q 的耗的血。不行，我根本摸不着这人。我根本碰不到他，你知道吧？我即使把他 Q 起来了，我都摸不着他。吃小兵吧，我吃不着的。哎呦我操，可太恶心了，我被扛他了呀。你需要一个闪现，他也有闪现，你就混吧，这把就混吧，这没办法，这太扛他我们了，我根本就碰不着他，他有位移，而且都是那种就是都是那种随便的位移啊。他有闪，OK， 他没闪了。你把他闪打出来了，我应该能吃他一波。应该先吃谁呢？我先来一层塔皮啊，我下边应该能吃他。他帮我把闪打出来了。吸地海，我近身基本上一套他就死，就
扣起来，只要我能扣他起来，一波直接死。三个刺儿接个 W， 接个吃，接个点烟，1200滴血直接死。这波应该能吃他，只要我能把他扣起来。刺儿，沉默。对，没用闪现，挺好。把它吃了。我还省个闪现，我不住在床底下，其实我想 W 一这点，因为我是重印的。救命啊，唐唐！好的，唐唐。嘿，看能不能给他一血塔给他拔了。无敌了，我已经可以不被折磨了，我们走，先去吃个小兵，然后我们回家。好，我给他那啥了。来个狙击棒，有剑圣，俺们来个沙漏子吧。直接虚空刺儿，俺们两虚空啊，三虚空，哎呦，我三虚空真是伤害。我得来一波了啊！给我体力，沉默，体力。哎呀，我吃一个吧，吃不到呀，那就那只能拿你开刀了。小戏，我们直接十层，十层可以美甲切魂卷了呀。
来吃，花里胡哨。还好我技高一筹。找我来了呀，这要吃一个。哎呀，那吃个石头羊吧。呀，2600美甲窃魂卷配大棒，不的配个沙漏，但是沙漏配完就不够美甲窃魂卷了，所以我们还是大棒。我可以自己吃到90%，然后吃人吃到10%。完了，我们还有个钉，啊，记着点啊，有个钉。给我起立，交闪了啊，小龙也可以，来来来来来，打个龙，20秒正好，我4条龙。起立，沉默吃。蓝不太够用呗，起立，先点塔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。哎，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，我要死了，我吃。等的就是这个剑圣沉默，刺儿刺儿刺儿，起立，叮，你是不是觉得我没有能治得了你的东西，小伙子？啊？你是不是觉得我治不了你？我打不打？来啊！
我有吃，应该不太会让他们给抢了。这标准。先回家，出装备。哎呀，前期受的屈辱我们已经全部找回来了啊！现在滑板鞋在我们面前就是个小弟弟。小弟弟。我15级，马上16。剑圣一口让我咬900。天，900滴血，剑圣一共多少血呀？还好我技高一筹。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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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立。干哈呢？挺狂啊！在那儿还站着，还瞅着我在那儿。韩冰咱真是也不行啊！投降了。